7月7日，群星魔幻演唱会在广州举行，现场流光溢彩的 4D 舞台，一行 LED 巨屏错落有致，与无数灯光特效交相辉映，带来了震撼的视觉效果。本次演唱会由汪涵主持，容祖儿作为第一个出场嘉宾，一出场就点燃了全场观众的热情。随后杨千嬅的处处吻将全场气氛再一次推向高潮。李克勤的月半小夜曲，庄心妍的以后的以后，邓紫棋的喜欢你等这些经典歌曲，让观看演唱会的观众大呼过瘾。在随后的媒体采访中，歌手李克勤和庄心妍也是大方透露最近的工作计划。那国语的专辑的话，我想大概明年吧，明年会有明年的计划。今年就做好广东的专辑，然后就九月份的演唱会，然后应该九月份之后就，比如说还有一些跟祖儿的一些巡回演唱会要做啊，然后就有自己的巡回演唱会这样。对，我的2017 Southline 全国巡回的首站是在。芒果捞新闻，这么精彩的演唱会，本捞好想去看呐！报道。